2023年的冬天，从广东自驾回北京，下一站海边的小城市汕尾。汕尾这右转不压实线都不行。住在这个靠海的一个小区里，近海是一些海景小别墅，然后这个高层住宅应该也是可以看到海的。早晨有点微凉，小区环境可以。大家好，这里是延平 Mesas， 我是 Gary， 现在是在广东自驾回北京的第4天。之前是从珠海到东莞、深圳，然后香港，现在是来到了这个汕尾，昨天晚上到的。汕尾的一个海边的民宿。今天呢主要还是去汕尾的市区，有几个海边的景点，但最主要的还是吃，标记了一些好吃的店。而且我就是从昨天晚上到现在，我对汕尾的印象很好，环境、空气，它是一个比较被低估的海边城市吧。等今天经过完以后，到时候再看看是不是这样。靠海的小区，其实建的都挺好的。这个壁画上面特别高，讲的是什么？对。现在是早晨9点，这些店都没开呢。但是要去吃的早茶肯定是开了。汕尾的街头，车牌号不错，就是这家海珍酒楼，这也是这边的老字号了。这个第一次来没经验啊，他这边的规则呢是先找座位，对，然后给一个这个卡，我就拿这个卡去点菜。这一份对我一个人来说有点大，所以就没有办法点太多了。这个叫什么？小米。好，谢谢啊。这餐具都是蒸烤的，我点的粥他会自己送过来是吧？送过来。又是从那些档口拿完，他就把这个价格写上。涉及粥的呢，需要时间呢，他就记录上，然后过会儿知道我坐哪块就送过来。因为一个人就没办法点太多种类，我感觉这几个再加一碗粥就会吃得很撑。这个说什么小米还小什么？说里面是肉，左耳吧，小排。凤爪，这味道细微之间和之前吃的不太一样。有一种，我想起来什么味儿了，有一种小学门口卖的那个豆皮儿吧，那个蘸料的味儿，好吃的。海鲜粥也到了，上面是什么呀？胡椒粉。确实有虾、鱿鱼在里面。尝一下这海鲜粥，应该很烫。好喝的。光盘可以，就拿着这个去买单。刚才这些69，又是一天，又是不少碳水。吃完这个海珍酒楼吧，早茶吃的已经很撑了。但是呢，汕尾这边市区有一个比较有名的路叫二马路，这一条路上都是很多吃的。可能晚上去会比较好。但我晚上的时候，我应该会去另外一个方向，继续往东走，往潮州汕头揭阳那边走。所以白天也先去一趟二马路，看看白天有什么吃的。主要现在也想喝点东西。刚才去了二马路看了一下，就是不仅仅是饭店开的比较晚，像那些果汁儿什么奶茶那些，基本上也要中午才开。所以我准备先去附近的一个凤山祖庙，凤山的妈祖庙
看一下，然后看看之后的时间，如果还不够的话，我再去一下汕尾的博物馆，之后再来二马路，买点小吃，买点这个饮料，主要是想吃一下它的甘草水果，还有一种果汁叫贝贝鲜，现榨的果汁。汕尾这边街头呢，摄像头很多，但是我看这些车还都是压线，可能他拍的不是很严。你像这个右转道，它就是全是停车了，所以确实实际上右转的话只能压线。我估计摄像头应该不会拍这种，因为它这是一个唯一的可能性了。就是马路旁边有这个花团，车窗摇下来以后就是阵阵花香，阳光也不错，这种感觉很美妙。这怎么不套起来呀？现在搞明白了，你看啊，他这个是华光大帝，他这个生日呢是农历9月28，其实就是今天，所以这是大帝庙嘛，然后大家就供奉大帝，包括刚才这个戏台上也是有这个寿字嘛，也有舞狮的，挺热闹。这种宗教场所我就不戴帽子。给我的感觉呢，真的是广东这边吧，它的这种传统文化就不能说是保存的好了，它是有延续有传承的。就是你看刚才那个戏班舞狮的这个很多小孩，包括刚才看的也就是很多小孩，我觉得在这种环境下耳濡目染吧，这种传统的东西能一代一代有保留，就应该是挺值得学习的吧。这凤山祖庙，这建筑也都挺有特色，就很广东。在外面拍一下，这边确实还是有很多这种很虔诚的老人，真的是一个节日。小朋友很多，氛围挺好的。我也去这个旁边村子里的小巷里走一走，应该是免费吃的，但我早晨吃太多了。哎，还有喝的是吗？有喝的我可以喝一点。哎，你好，请问这是什么呀？我可以来一碗吗？好，谢谢啊，谢谢。他点茶米给你，他炒米给你。哎，好，谢谢。一点就好了。哎，好，谢谢。这叫什么？这叫做咸茶。咸茶啊，咸茶，好，谢谢。芝麻、炒米、花生，那个汤底是比较淡的茶，我感觉还是有点盐味儿啊，好喝。它是因为今天是那个华光大帝生日，农历9月28才有这些是吧？对呀。哦，挺好的，流浪老人也有份儿。就这种感觉呢，是一个节日属于所有人的一个节日吧。村民都很友善，就是妈祖庙旁边的小巷。小狗在洗澡。哎，这个潮汕地区的小朋友确实多啊，汕尾也应该算是吧。这村口记录着谁捐资，你看几十块钱也有，但是大家人数都很多。这凤山妈祖庙旁边就是一条沿海的步行栈道，过马路去海边坐会儿溜达一下。就是马路边的很原生态，甚至可以直接下水。我觉得汕尾的海水质量真挺好的，
这还是市区的海水，还没有去特别远的地儿呢。汕尾这个小城市挺舒服的，给我的感觉就是大家比较悠闲，环境不错，而且是没有被炒起来的那种。物价，因为从我昨天住的那个民宿酒店来说，就很划算。因为这个海丰、陆丰都是汕尾嘛，虽然我现在是在汕尾的市区，没有去海丰和陆丰，市区或县城里面，但光看汕尾市区这块就和我对海陆丰的这个印象，或者说来汕尾之前的印象，还是差别挺大的。这边感觉是一个与世无争，然后节奏很慢，环境很舒适的一个海边城市。现阶段的感受就这样。汕尾这市区电动车挺多的，汕尾配五条人的歌，应该还挺应景的。汕尾这右转普亚实线都不行，因为全是那个路边的停车，已经把这个右转的空间全压缩没了。这就是汕尾这边比较火的一个果城，全是现榨的，各种各样的排列组合。点了2杯，一个是柠檬陈皮，一个是橄榄和油甘的，真的应该都是现榨的。然后在这儿规划一下下一步的路线。我在想呢，就是其实现在我还是一直在走高速，在大城市的这个城区里面，虽然你像汕尾这种城市，它确实还是挺原生态的，但是呢，我还是想去一点更能体现本地化的特色的一些区域。下一步呢，我本来一开始想是去汕头或潮州，就潮汕地区嘛。但我也想吧，剑走偏锋一点，去点县城。那县城的话，我就关注到了揭阳和梅州这2个城市呢，肯定不如潮州和汕头，尤其是汕头那么火。但是我看揭阳市里面有一个普宁我之前潮汕火锅不有那个普宁的什么豆瓣酱吧，还是包括之前什么莺歌舞啊，过年的时候，普宁这个城市县级市吧，我是有印象的。如果我想去福建的话，可能拐得有点远，那我可能就是这条路线取一个折中的，到普宁丰顺大埔，然后不想走高速了，想走国道和县道。今天我想赶到普宁市，应该不会很赶吧。下午我去汕尾的这个海边，看看那叫什么红什么湾吧。这个太火了，刚开也就半个多小时吧，里面已经全是人了。虽然已经很撑了，但是这个我还是想尝一下。甘草水果就是水果泡在甘草的那个汁儿里，应该挺入味的。15一斤，因为吃的太饱了，所以我就每样都来了一点点。这是梅子酱。那个梅粉。好的。那2个料是什么呀？一个是南姜粉，一个是那话梅粉。话梅粉我帮你放在里面了。行，好，你们有特色的都可以怼上。好，谢谢。
开车路上吃吧。尝一下盐糖，有种以前吃的那个罐头那种味道。实话实说，我不太喜欢这种浸泡过的特别甜的那种，还是新鲜的好吃。芒果，脆的芒果好吃。这是番石榴吧。我决定今天不再吃饭了，因为从早晨到那个海珍酒楼，到现在已经吃了3、4顿了。过程中还被妈祖庙旁边的村民投喂了两杯咸茶，好像。现在很痛苦。就这种新鲜的水果吧，你放在车里闷一会儿，它就不好吃了。所以我就虽然已经很饱了，但我觉得还是先吃掉吧。除了这些腌制过特别甜的之外都吃了。饱了，今天不吃饭了。这块视野很开阔。帅哥美女在这儿吹着大风拍照，挺好的。这边就是视野真的挺好，可能还比较容易出片儿，风还是挺大的。在外面待了一会儿就穿 T 恤就感觉有点吹透了。